越受害越學會自衛，還望一朝可得勢。任何事憑着我一手一腳拼命為填位。要諷刺無謂對我廢，從未肯跪低。積怨的那位會將我貶到底，去理會亦無謂。萬大事你盡信命運，沉着開火不手震。任何事能做到不拖不欠，過活沒遺憾。撐過去無謂再放任流汗都認真。想到親我的和維護愛人，有人便吻我下半生。仍是有血有淚有借有還朋友嗎？換我天生天養出走追尋自我吧。喜歡每日怨命抱頭流淚嗎？